曾经，在菲利斯塔的镜头里，我们经常可以看到那个身影憨厚、安静、眼神温和的杜宾。他或许话不多，也不善言辞，但总是默默地站在菲利斯塔身边。他们一起做饭，一起旅游，甚至在简单的日常生活中，也能感受到那种温柔的陪伴。然而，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很少再在菲利斯塔的视频中看到杜宾了。观众们开始疑惑，杜宾去哪儿了？他怎么不见了？是不是他们之间出了问题？今天的视频，我们就来聊一聊，杜宾为什么不愿意出镜了。在菲利斯塔最初上传的几支 vlog 里，杜宾是镜头前的常客。他虽然不算多话，但在镜头前总是露出略带腼腆的微笑，努力配合菲利斯塔的拍摄。有时他会笨拙地尝试用中文和观众打招呼，有时则会和菲利斯塔开玩笑，对视一笑。这些画面曾让无数观众直呼，这就是爱情最美的样子。那时候的评论区里也充满着羡慕和祝福，大家喜欢这个憨憨的杜宾，觉得他虽然不帅，但非常真实、温柔、有担当。可谁也没想到，随着视频越来越火，评论区的声音也开始变了。火了之后，争议也来了，一些评论开始集中在杜宾的外貌上，他好丑啊，怎么配得上这么漂亮的菲利斯塔？甚至还有更难听的话，像个工具人，这不是软发男吗？一些网友用极具攻击性的语言质疑杜宾的身份、能力，甚至把对菲利斯塔的喜爱转化成对杜宾的嫉妒和仇视。这些评论就像一把把刀子，不断地刺向一个本来就不太自信的人。菲利斯塔曾在一次直播中回应过这些恶评，他说：“杜宾是我选的人，他对我好，对我家人好，我们在一起很幸福。”可网友的嘴真的有时候比刀还锋利。有粉丝在后来的评论里提到，杜宾好像越来越沉默，眼神也没有以前那样放松了。他不再跟镜头互动了，也几乎不说话了。了解杜宾的人都知道，他并不是一个特别外向的人，他性格内敛，不太擅长表达自己。而这些突如其来的负面评论，让他逐渐对自己产生了质疑。他开始回避镜头，不再愿意主动出现在视频中。哪怕菲利斯塔希望记录两人的生活，杜宾也会轻声说：“你拍你就好，我在旁边就行。”慢慢的，观众发现，在视频中杜宾的出镜时间越来越少，从原本的正面镜头变成了远远的背影，从日常生活的互动变成了匆匆一瞥，甚至完全缺席。这并不是因为他们的感情出了问题，而是因为杜宾被网络舆论逼退了。网络暴力有时并不总是直接的辱骂，一句看似中立的评价，他是不是太普通了？一句开玩笑的调侃，这是什么美女与野兽组合？在不断重复叠加之后，都会在当事人的心理中产生巨大的压迫感。而杜宾从来就不是一个习惯反击的人，他选择了沉默，选择了退到镜头背后。对很多男性来说，承认自己的自卑是很难的事儿。他们不会说我因为被攻击所以不想拍了，他们只会说没事了，你自己拍就行。但这种无声的退让其实就是网络暴力的胜利。值得庆幸的是，菲利斯塔始终站在杜宾一边，他从不强求杜宾出镜，也不因为观众的呼声而勉强他做不愿意做的事儿。他明白，爱一个人最重要的是保护他，而不是把他推到聚光灯下承受风雨。在他的视频中，虽然杜宾的身影少了，但他依旧会提起他，记录他们的生活，哪怕只是他为他做的早餐，一双放在门口的鞋，一杯悄悄端来的热水。这些生活的细节才是真正的爱情，不是那些秀出来的甜蜜，而是那些在镜头外，在人群散去之后依旧存在的温柔。我们不得不承认，观众是视频内容的一部分，评论可以是一种陪伴，也可以是一种力量，但当这种力量变得失控，便会成为一种伤害。我们是不是太习惯把配不配当作评判爱情的标准？是不是太喜欢用帅与不帅、有钱与没钱来衡量一个人的价值？我们是不是在无意中用冷冰冰的键盘打击了一个普通男人最真实的自尊？或许我们每一个人都该重新审视自己，在看别人的幸福时，我们有没有戴上比较和成见的眼镜？杜宾没有消失，他只是选择了退到菲利斯塔身后，他依旧存在于他的生活中，他的世界里，只是镜头看不见而已。或许有一天他会再次回到镜头前，露出那个熟悉的腼腆的笑容，也或许他从此选择沉默。但无论如何，他并不需要取悦镜头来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
我们唯一能做的是学会尊重，尊重别人的生活选择，尊重他们的外貌、性格和爱情方式。希望网络世界能多一点善意，希望每一个被网暴过的普通人都能在生活里重新站起来，带着尊严和爱继续前行。